打呼声好大声耶！我在隔壁都听得到了，真的、哦？我在那边听到。有吗？有，好猛哦！很厉害的打呼声。我就是被你的打呼声吵醒，我想说你什么时候进来的，然后我就睡不着了。那个鸡就给我开始在那边叫。哦，对啊，咕咕咕哎！我有听到那个鸡耶。2点了，他一进去，他一进帐篷鸡就叫。哦，我是听到早上那个。你觉得你刚做的怎样？很好喝啊，你不觉得吗？我也这么觉得。好喝吗？喜欢吗？玉米浓汤小达人。哈，快点帮忙搬，我很旺。会不会快了一点？还是他也有结界？你要不要把你昨天剩下的茄子烧一烧？整只一起。还有小黄瓜哦，小黄瓜。还有生菜哦。这样的话，我想说，下面绿色那个箱子啊，那是风。是养蜂箱哎。对啊。我现在才知道哎。我睡在一堆蜜蜂旁边。那你又怎么样了？没有，都没事。等一下真的被吃到就没事啊，我可是在蜜蜂经过2次的人。那好小哦，好小盒哦。可能就他们自己用的吧。比起我们家那个，我们那家个还有蜜蜂？有啊，它被叮的、啊。我的家他不是不小心踩到吗？啊，我家蜜蜂就在旁边啊。他踩到的是他们家的蜜蜂。啊！我的天哪！这应该没有针在里面吧？其实看不到。没有力的。有啦，有针哦，有一个伤口在那边，红红的。哦，有。可是针，不是啊，我要在里面针哎。这真的太好笑了！你麦当哪边？有，看起来是点，你不要给应该是没有针吧？应该没有针呐。反正你踩过一次，你不会。哦，一脚踩下去真的不得了。打咯。打咯。哦，单手打蛋。当然。好厉害哟！你要娶我吗？不要，你太高了，我会有压迫感。你太肥了。不要吵架了啊！
他的闹钟还响，还想说啊，我现在是要把他打醒是吗？我闹钟，哎，我响了我就关了啊。你闭眼，他你想闹钟是什么声音？他叫了3次，他叫了3啊，它声。3声是不是很快？噔噔噔噔噔噔，然后它就砰，然后关掉。好吗？他讲的也颇有道理的。人家也要。然后你不会这样讲。刚问不会早点讲哦。干嘛不早点讲？我的肚子在绞痛。我早上也去，都是金针菇。哎、我还好，我看不出来食物原香。雅琪是不是要去拉一下？如果我拉得出来的话。我现在再来看你。到家。长路啊，摔是吧？不好意思打扰了。给我找你干什么？我吓到，我想说怎么有一个声音？你有看到我抖一下吗？看我刚刚真的抖一下。你的肚子还好吗？不好吗？还在痛？它也没有在痛啊，就是感觉好像还有东西可以。好啊好，我不想听了，谢谢。要来拆营帐了，为什么可以拆的那么方便？我拔不起来了。哦，转一转就是。哦，我这是定很深的。快点跑！ 48是很我好怕它打到我，我飞掉了。然后呢，把它往里面压之后往下。啊，对对对，然后把它压成8字形。再压再压。就是不变8字。可以可以，然后对对对，然后往下压。那边上面往下。那会不会断？这样吗？对啊对啊。然后它这边有一条这个绳子，把它铐起来。靠在把它套起来，套起来。套起来。对，直接套起来。好荒谬！很狰狞。然后就过头了，过头了，过头了。这样，好，然后就可以用袋子装起来了。然后又要来收了。大家都在收东西，我准备回家。Hello，我要来分享这一次露营的心得。其实还蛮开心，可以跟大家一起去露营。虽然我们去的第一天天气就是一直下雨啊，但是当我们到达目的地，然后看到周围的环境的时候，心里就会有一种其实值得。就是虽然说大家都会希望去露营的时候
要选在一个天气蛮好的时候。可是就是因为我们选择了下雨天，所以我们体会到更不一样的露营体验。我们下雨天去露营的时候，我们就是也有碰到一些我们没有料想到的状况。就像我们开始搭帐篷以后，我们发现我们的帐篷其实不防水，然后我们就开始想办法。后来跟老板娘借到垃圾袋，我们就把垃圾袋贴在我们的帐篷上面，就是可以稍微替我们阻拦那些雨水，就是避免它渗透到帐篷里面。我们这一次露营，其实第一天结束，第二天以后，我们第二天就准备要走了。在走之前呢，我就突然觉得，我们好像才开始真正适应露营的那种感觉，怎么又这么快就要离开？就是内心有一点小小的不舍，就会希望如果有机会，下一次一定还要再来这里，再体验一次露营的感觉。我们在来的路上，我们就也发生了一些还蛮印象深刻的事情，就像我们遇到山猪，然后我被狗追，还有一些就是还蛮好笑、蛮有趣的事啊。这些其实都是替这一次的露营增添不少有趣的回忆。在之后想起来就会觉得，原来自己曾经经历过这些，还蛮特别的。我还蛮喜欢露营结束后，因为第二天的天气其实比较好，然后我们开始回程的路上，周围的风景都跟第一天看上去就很不一样，就还蛮喜欢第二天在骑车的时候，就是当下心里的那种感受，就会觉得就很喜欢啊，我不知道怎么讲，词汇量不够。反正就还蛮开心，可以跟大家一起这样玩。希望有机会还可以再去一次。这一次的露营是我第一次出去露营，但没有想到就是跟了一群疯子，说要在梅雨季的时候去南投。那我们也说着就走，也平安的到家了。然后虽然说我们这群里面说着就走已经是一个非常平凡的事了，还是不推荐大家在梅雨季的时候骑山路，因为真的是非常危险，那个雨真的是吓死人啊！还有就是我们这2天1夜玩得非常的开心，然后就是虽然我们东西都还不太齐全，但我们一定之后会更好的。然后也谢谢这几位露营伙伴，就是这几天大家都分工合作的这样，然后我们一定会更好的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，拜拜。我的心得，原本其实这应该是一个野营，然后它就是莫名其妙，我们在梅雨季出门，所以呢，它就变成了露营。虽然说我们在露营地，但其实过程就是跟野营没什么两样，一样蛮野的。其实蛮好玩的，因为第一次跟大家露营，然后大家也是什么都不会，然后大家一起去那一边搞笑啊、发疯什么的，其实都还蛮快乐的，每一个瞬间都很快乐。下次有机会还可以继续露营，但是就是拜托不要找梅雨季的季节，我们就是挑一个风光明媚的好天气去露营就可以了。就这样。新的，真的我觉得非常的热血青春，非常的白痴。到底谁会在梅雨季的时候出去露？我们真的是从一出发就开始在下毛毛雨，然后沿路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，老天爷没有在客气。不过还好，后来到了露营地，雨有变比较小，我们才可以顺利的搭帐篷。虽然这场雨带来了不少的麻烦。但是也因为这样子，让我觉得这一次的露营变得很意义非凡，就觉得很奇妙，这次真的看到大家很多不一样的一面，比方说像梁佳颖，没有想到以前学到绑童军绳技巧，居然真的用上了，然后还有林静，他就我们的帐篷那时候晚上睡觉的时候还继续在漏水，所以他
大家不同一面，也觉得自己真的认识到了一群很好的朋友，可以一起疯，一起去做白色的事情，然后也可以一起解决问题。人家不都说你要怎么确认你跟这个人合？你就是跟他一起去旅行吗？就我们已经直接升了一个 level 去露营。总之呢，我对于这次的露营非常的开心。希望我们下次我们可以慢慢的朝我们野营的目标前进。好，赞。这一次露营超级好玩，然后我们有一点点可惜的就是没有多带点游戏去玩，不过超赞的这个经历，真的不会后悔，超级喜欢。希望我们下一次可以去花莲、台东那些地方玩，超漂亮的，上网看那些照片，然后就是不要在梅雨季去。真的那个雨打到腿上面是痛的 ，Oh my god！ 不过这个经历很赞哦，我觉得我60年后可能当阿公阿嬷的时候，还会拿出来跟我的孙子说：“我不要梅雨季去露营哦，很危险。”可能我60岁还会拿影片出来跟我的子孙们说：“这就是当年阿嬷去露营的影片哦。”